哎呦，要修！看你啊，现在这是麦芽糖吗？真正的干净，真正的洗净，特写一下5000可以吗？嗨，大家好，我是霸掌，今天要来点不一样，来到阿嬷家的这个老灶咖，40几年的老灶咖，实际上试试看，我们这一罐厨房清洁剂要清洁抽油烟机上面的油，到底能不能够清洁得干净？废话不多说。可以直接看一下，哇，太夸张了！这个油污阿嬷基本上很少在清洁。那今天呢，就是要实际上试试看我们这一罐厨房清洁剂到底能不能将这样的一个油垢清洁得干净，油腻腻的。哎呦呀，要修哎！看你啊，这真叫我够欧哎！其实这是麦芽糖吗？油污卡太深，我们先用个热水稍微把它串烫过，搭配我们的清洁剂。OK， 那我们先静止一下，半小时之后再来清洁。那我们利用那个刚刚静止的时间呢，我们来洗一下这个外观，难免还是会有喷到一些油污啦。真正的干净，真正的洗净，特写一下5000可以吧？过程不伤手，不刺激，呈现最真实的画面。最后的收尾。赞哦！